OK， 玩了那么多的愤怒小鸟，这次我们终于是来打猪了啊！这次终于是来打猪了，不是打僵尸了。好，然后25关是吧？好，第一关开始啊。好，这个是什么？猪点一下啊，猪和鸟都会变成方块，然后粉鸟变成长方形是吧？啊，那就是让猪掉下去就完事儿了吧？那这游戏挺简单的，挺简单的，来撞下去。哎，等一下，应该是要变形之后再撞。好，现在撞 ，OK， 下去吧你。OK， 第3关，好，这次有粉鸟了。这个怎么玩呢？这怎么这样吗？哦，这样，然后下去 ，OK， 然后这关是先让他俩变一下，然后撞下去 ，OK， 然后再撞，哎，等一下，好像顺序错了，顺序搞错了，等一下应该是先让这个小的去撞，然后再让这个大的撞 ，OK， 这样才对吧？这样才对呀。好，再下一关，这怎么玩？这个猪还站这个大鸟头上。好，不对，应该是这样撞下去 ，OK， 哎，别掉下去啊！鸟掉下去的话，应该就输了吧？我不确定啊。哇，这什么啊？这个鸟在这荡秋千嘛，然后，哦，懂了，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手速得快啊！手速快 ，OK， 好，撞下去 ，OK， 这关还是挺简单的，直接过。好，然后这关，这个怎么玩呢？这个这样吗？哦，对，这样，然后让他们都下去，让这3只猪下去，哎，你怎么卡住了 ？OK， 下去吧你。这个猪掉下去的这个声音真的太魔性了。然后，这个怎么弄呢？先这样，哎，哦，懂了，应该是先让这个粉鸟下去，然后变 ，OK， 好，然后这样就能撞下去，下去，怎么下去这么慢 ？OK， 下一关，这个简单，直接把这2个点了，然后下去 ，OK， 然后这关是什么？哎，等一下这粉鸟怎么？哎，等一下这怎么弄啊？这怎么弄？这猪下不去了，然后我这个粉鸟再变形它就下去了。啊，果然鸟下去了就输了，那所以就不能让这个鸟下去。OK， 这样。OK， 我这，你在侮辱我的智商吗？这就完事儿了啊！这就完事儿了。这关这么简单吗？这关咋这么简单啊？然后这什么？这什么？哎，等一下这个怎么弄？这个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哎，这关有点难度啊！这样，然后变形 ，OK， 这样。好的，这关什么没有鸟只有猪，那就是先让这个小的去把这个大的撞下去，怎么撞不到啊？撞不到，变形，然后再，不对，应该不是这样吧？应该是，等一下，让这个小的踩这个大的，然后去撞，也不对啊。
哦，懂了，这个大的应该是要变形吧？到这的时候变 ，OK， 这样就能撞上去了，是吧？啊，对，果然是这样。哎，怎么卡住了？下去 ，OK， 下一关，这个怎么？我看这个怎么？哦，这样啊，然后让它从这个窟窿掉下去，哎，卡住了，怎么？这窟窿太小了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那就让它从这边下去。OK。好的，这关又是什么呀？这个，哦，懂了，应该是让这个红鸟到那个上面。好，上去啊！你怎么没上去？那应该是要这样 ，OK。好，然后你下去。哎，话说我打了多少关呢？怎么这游戏它不能显示我现在在第几关吗？下去。OK， 这关又是什么？应该是要让这个鸟到这里面 ，OK， 然后再让这个猪下去 ，OK， 然后再让这个鸟再到这个窟窿里面 ，OK， 哎，你怎么掉出去了？等一下，这关是这么玩的吗？我怎么感觉这关好像不是这么玩的？那这个猪。啊，这个猪它是进不来的，但这个鸟好像也进不来啊。等一下，这个鸟不行，这个鸟它进不去啊，进不去，那这怎么弄？都变形一下，然后这样吗？哦，这样啊，原来是这样过的。OK， 然后这是什么？哎，等一下，先变形一下，好，然后让这个猪下去。哎，怎么这个鸟也下去了？等一下，这关有点难度啊。这样，然后哎，啊，懂了，这样，好，哎，等，怎么又把这鸟给带下去了？等一下 ，OK， 不对，这关怎么玩啊？这关。这关什么意思啊？好，别下去啊！你怎么就站不住呢？这鸟它好像站不住啊，它总是往下掉。怎么总是往下掉？这关怎么玩啊？那所以这关到底该怎么玩？可以啊，玩了这么久的愤怒的小鸟，你终于有点难度了。你终于有难度了呀！终于不再像之前那么简单了。好，终于，我的天呐，终于过了，这是最后一关吗？啊，这不是最后一关呢。这不是最后一关呢，把它设计的这么难。那这关又怎么玩啊？这关又是怎么玩啊？啊，这让这个猪这能下去吗？下不去啊！那我应该是得点早点啊。OK， 就是这个，这样可以了吧 ？OK， 可以了，你也下去。OK， 好，这游戏还有几关呢？我觉得应该也快到25关了吧？这个啊，这样直接过呀。下去 ，OK， 然后结束了 ，OK， 结束了，那就下期再见，拜拜。